Go！ 好，又到了我们世纪大挑战这个单元了。厉害了，世纪大挑战，我们现在越演越烈，已经到了欲罢不能的地步了。上周的冠军是我们这个张焕荣先生的54秒97。啊，54秒97。 从上个礼拜开始，又算出新的成绩了。如果4个礼拜没有人打破54秒97的话呢，对，就马上这5万块颁给我们张焕荣。所以 total 呢，现在在1周，在下2周呢，马上就颁发5万块奖金了。但是呢，奇人异事相当多，每一次来都能突破这个旧有的成绩。所以这个礼拜到底有没有高手出现？本周的题目又是什么呢？来，我们立刻来看一下。来。 玫瑰，玫瑰，嘴角美；玫瑰，玫瑰，最艳的。春夏开在枝头上。玫瑰，玫瑰，我爱掌声给他鼓励。苏永康，第一位林大胜先生，欢迎。林大胜31岁，任职于核3厂，自我练习时有50秒哦，看看他今天的表现。Go！ 玫瑰，玫瑰，嘴角美；玫瑰，玫瑰，最艳丽。 春夏开在枝头上，玫瑰，玫瑰，我爱你。 烦躁了。所以各位坐飞机听到这种引擎声的时候，赶快跳伞。对，瓜哥，我跟你讲哦，还真的有人在飞机上练习这一段。来，请慢请过来。真的吗？这个严格禁止在那天飞高雄一趟，有人就在我后面练习拉长。我还以为有发生什么危险呢。来，今天唱什么歌呢？我唱我很丑，可是我很温柔。不会啊，你很帅啊。来，好，那就带来这首歌《Go》。我很丑，可是我很温柔，外表冷漠，内心狂热。 那就是我，我很丑，可是我有音乐和啤酒，一点卑微，一点懦弱，可是从不退缩。不错哦，哎，不错，歌唱得很好。平常的兴趣大概就是照卡拉歌唱吗？是，我平常很喜欢唱歌。最喜欢唱哪首歌？就这首歌啊？不是吧？很多啦，这首我是觉得比较符合你。不是比较难唱一点，所以今天来上节目展现一下技艺啊。是，会不会唱《真心换绝情》呢？不太会呢。流行的怎样才能留住？哇，这 KTV 国歌，我的歌我会想你，没有你的日子里我会想你。 至少乌漆嘛黑会吧。耐心不错的，一般人听到这里都打过去了。好，谢谢林大胜，请坐。好，谢谢。来，请。好，再来接下来介绍是哇，这位平常他肺活量就已经很恐怖了，一看到好像是一队的是吧？对，江培莲来。江培莲22岁，自我练习时有1分5秒钟，拿到奖金后想要存钱娶老婆。 玫瑰，嘿玫瑰，嘿我爱你。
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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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36、37，气让它顺畅。有机会哦。41秒了，42。啊，46秒24。哎呀，太可惜了，46秒24。好，来，请到前面来。来，还差3秒，都4秒。对呀，太可惜了。还不止哦其实啊，你刚刚那个气没有顺畅。哇，差一点了啊！我每次一定都有1分钟，1分钟，每次1分钟啊。好了，最差的都1分钟啊。可能真的太紧张。那你每次都1分钟，你女朋友不会觉得？那不太一样吧？啊，不太一样。没有，我们说你练习的时候，他在旁边会帮我加油打气了。你的笑容好奇怪。喂，你的想法好龌龊。为什么？哎，请入座，请回座休息。江培莲先生啊，再来是我们3号长得很漂亮的一位妈妈吴依纯。吴依纯24岁，自我练习时高达1分55秒，看看她今天是不是能够超越自己，加油！我爱你。好，来断掉了，刚刚中间断了，24秒的时候断了啊。来，好，掌声再给他鼓励一下。来，你今天要表演什么才艺呢？没有，没有啊啊，你是家管是吧？没有，在家里就休息啊。搞老半天，我说家管，我说是妈妈，结果我原来搞错，原来是在家里被家人管的那一种。对，家里管的。好，来，谢谢。好，谢谢，来，谢谢。好的，好的，来，下面是赵正凯先生。来，赵正凯24岁，是个可爱的瓷砖师傅。拿到奖金后要买钻戒送给女朋友。玫瑰，玫瑰，我爱你呀。怎么会来？夕阳开在枝头上，玫瑰，玫瑰，我爱你哟。不要笑人家，不是，我说习惯性嘛。哎，但是前面用太大的声音了，所以气都用光了嘛。你现在在哪里服务？在做那个瓷砖的。瓷砖哦，两态度是吧？哦，两态度。哎，现在连一瓶大概要多少钱？年一瓶？你要做家里的。废话，我做别人家的干嘛？自己家里的啊。哎啦，当然自己家里的。也不会很贵的，那个不一定。今天观众不知道怎么搞。哎，那我说问3号，您是家管吗？没有，我待在家里。那价钱不一定呢。连我家跟连他家不一样价钱的。啊？你看人你讲价钱？看你在要叫哪一间呢？我叫你这间的啊。叫这间的。哎，有较俗哦。有啊。啊，因到这边要念吗？要念，你要讲好啊。不是啦，一瓶偌济。那看我老板呢。那也不一定呢。伊死都唔讲就对，算袂歹。哎，我跟你讲，你是要教啊，唔教一瓶偌济？不太清楚就对了啦。反正老板算账了，他只负责年嘛。哦，真的啊。啊，你知你几个月薪水偌济知了哦？知了哈。来，谢谢赵正凯先生。谢谢。好，再来是我们5号了，李迅文，来 go。李迅文27岁，是莱尔富的机电人员。自我练习时有40秒钟，拿到奖金后要请亲朋好友吃饭哦。玫瑰，玫瑰，我爱
快过关了，这样50秒了。断掉不行，断掉，52秒就断掉了。52秒多就断掉了啊，所以我们给他算53秒啊，我们要公平公正啊，公平，来，差一点就破纪录，哇！后面断掉就不行，我们刚刚常讲的这个拉长音，来，所以我们要做到很公平，让观众在电视机也可以看到52秒点多的时候就断了，所以我们给他算到53秒了啊。没有，还是有一点紧张了，对，太酷了。我们今天的我们的卫冕者54秒97，等于算55秒了。对了，所以你差一点点，回去再加强练习了，再报名，好吧？那头发自己吹的吗？太太吹的。哦，那他以前绝对没有在理容院服务啊。没有，你看你这个话真的够了。我只是问呐。你看，法力胶喷太多一点。这喷他半管啊！你帮你好心赔了那2百块。来，谢谢李训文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这是5号。好，我们是抓得很严格的啊。对，6号陈昌发先生，欢迎 Go。陈昌发先生33岁，是一名卡车司机。自我练习时有45秒钟，拿到奖金后要捐给制作单位。祝你成功。我爱你。28秒28.56秒，来，请到底下来。好，这个突然想要打呼用，你困一定打呼啊，你哦，没关啊，睡觉会不会打呼啊？不会哈，有点睡觉还被自己打呼吵醒。我常常这样。哎，谁在干什么事情？我常常自己会这样，吓醒眼睛张开。来，陈昌发今天要表演什么歌？望月想爱人。望月想爱人，我这个以前秀场常在唱啊，本身是开拖拉鼓的，所以这样开车的时候啊，边开车边。你想要爱困边啊？快塞拖拉鼓啊！没啦，食槟榔，食薰安尼啦。食槟榔，食薰哦，哎呦！你走路要走红桥，较袂爱困啦。你走路。你走。就问一下，你塞上长的一个时间是塞几点钟连续？连续捌塞36点钟，36个钟头没有睡觉，哎，这个多危险！那人家还是要注意安全呐。不是你家己危险，别人嘛危险。哎呀，唔通跟人驾车就危险。基本袂袂，身体顾好啊！望月想爱你。Let's go！ 我相信无人比我较爱你。我爱你，爱你不是一字也两字。我无耐心情，只有写批安慰你。我希望以后会真心照顾你。但是我踮在他乡。 只有忍耐，望月想你。我唱了个袂歹哈，袂歹。陈昌发先生，好，再次给他感谢，谢谢。本周的比赛，各位看到成绩最好就李训文53秒，差一点点可以破纪录，差一点就可以过关了。但是我们张焕荣先生呢，上个礼拜54秒，54.97，等55秒了。这礼拜全军覆没，没有人能打破他的纪录，所以张焕荣已经维持1周了，维持4个礼拜冠军就可以获得5万块。对，上一次1次，这一次等2周了。好，2周了，再2次就获得5万块了。哦，这么容易就拿到5万块，我们观众朋友一起来报名。是，大家不要赌气说啊，让我们赔钱都不来参加是不行的啊。感觉以后制作单位都要有事业，好好加油了，天才 man man man。